只见一头鳄鱼被捆得像个粽子一样，缓缓地沉入了海底，身上还挂着一个铁框。这一切的始作俑者是一名叫做克雷格·迈克尔·莱恩的海洋生物学家。其实他并不是对鳄鱼有什么仇，也不是什么心理变态，这只是一场实验而已。他是一名研究深海生态系统的海洋学家，简单来说，就是那些在伸手不见六指的海底里，负责研究那些等着天上掉馅饼的动物。其实那些海底动物们可以在海底等着天上掉馅饼，但迈克尔·莱恩教授的研究可不会从天上掉下来。海底是一个贫瘠的地方，而那些海底动物又少，还经常神龙见首不见尾的，不要说研究它们了，连找都很费劲。它们为数不多会主动出现的时候，就是天上掉馅饼，就是说有腐尸落到海底，这个时候这些神出鬼没的动物就会迅速聚成一团，一起把天上掉下来的馅饼分解掉。但这种情况可不多见，不过好在天无绝人之路。1992年夏威夷大学的一名教授就做出了表率，他不知道从哪儿搞到一头鲸鱼的尸体，然后他带人开船把这头鲸鱼的尸体拖到了一个预定海域的上方，搞了一次人工鲸落，并且根据这次人工鲸落得到了非常多的一手资料。这就给了迈克尔·莱恩教授一个启发，虽然说鲸鱼不好找，这些海底生物们也不挑食，于是迈克尔·莱恩教授就搞到了一头死掉的短尾鳄，把它五花大绑扔到海底。虽说这头短尾鳄已经死了，但它身上的那些坚硬的鳞片还是会给一些动物带来麻烦。本来迈克尔·莱恩教授是这么想的，第一个到来的客人着实有些始料未及，这种动物看起来很像是大号的西瓜虫，它蜷缩起来的话体积大概有篮球那么大，认识它的人第一时间就会说出它的名字，大王巨足虫。这是一种在海底生活的神秘生物，大王巨足虫究竟有什么能力呢？我们接着看。这个看起来像是一个特大号西瓜虫的生物叫做大王巨足虫，看到它的第一时间，或许很多人都会想到西瓜虫，它跟西瓜虫算得上是亲戚，就像亲兄弟那么亲。实际上西瓜虫的学名叫鼠妇，当然也有叫它潮虫的，虽然说看起来像是昆虫，名字里也带着一个虫字，但它们可不是昆虫界的，这些动物同属节肢动物门，也就是跟虾和螃蟹才是一类。这个分类里还有一种生物叫缩头鱼虱，缩头鱼虱非常特殊，它是已知动物里面唯一一种能够完全替代宿主器官的寄生生物。缩头鱼虱平常会寄生在鱼的嘴里，吸取鱼舌的营养，等到鱼舌萎缩了之后，缩头鱼虱就会代替鱼舌成为宿主的器官，只有当鱼死了之后，所有鱼虱才会去寻找下一个宿主。虽说大王巨足虫、缩头鱼虱以及鼠妇是三个亲兄弟，但他们的体型可是着实差的有些大，而大王巨足虫是他们三兄弟里面个头最大，最大能长到50厘米之长，而其他两兄弟最多也只有几厘米大小。他们的体型相差如此巨大，完全是生活环境的影响，由于海底资源贫瘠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吃上一顿，而且还要防着点图谋不轨的邻居把自己当成粮仓，所以在海底的生物一般都会比自己的兄弟大上不少，一是帮助自己有更多的空间来容纳营养，抵御随时都有可能到来的饥饿，二就是保证自己能够打得过那些想把自己当粮仓的邻居们。在这种环境下生存的大王巨足虫战斗力也是一等一的强悍，甚至还能抱着鲨鱼的脸直接把鲨鱼咬死，但你万万想不到他在水族馆里面却给撸、给抱、给亲亲，把它放在手臂上也不会有什么过分的举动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接着看。 Discovery 探索频道在每年的一些特定时期都会有特定节目，其中就有一个叫鲨鱼周的节目，而2015年的鲨鱼周节目里面就曾出现过这样一个画面，两只角鲨被关在笼子里慢慢地沉到海底，其中一只角鲨突然就被大王巨足虫抱住了脸，任凭角鲨怎么扭动都甩不掉大王巨足虫，最终角鲨被大王巨足虫活活咬死，但看似凶残异常的大王巨足虫在水族馆里面却乖巧听话，可以随便摸随便抱，就算放到胳膊上也不会有什么问题，更是从没伤过人。为什么海底凶残异常的大王巨足虫到了水族馆就这么温顺呢？原因就在于水族馆吃的管够，每天吃到饱，还不用担心挨饿，大王巨足虫就不会那么具有攻击性。但凡事也有例外，就比如2007年日本一个水族馆里就养了一只大王巨足虫，也不知道是水土不服还是有什么其他的状况，
大王巨足虫绝食了，并且一绝食就是5年。在这5年时间里，用了无数的方法，大王巨足虫就是什么都不吃，甚至还装作吃东西的样子骗饲养员。最终大王巨足虫绝食了1868天，还是饿死在了水族馆里面，而尸检结果也并没有什么异常。至今人们仍然不知道大王巨足虫为什么要饿死自己。视频的最后就要提一嘴很多人期待已久的问题了，大王巨足虫能不能吃？毕竟是螃蟹和虾的亲戚，答案肯定是能的，吃起来就和螃蟹没什么太大的区别，但想吃就太难了。大王巨足虫难养殖，成本大，难度高，并且捞也很难捞，所以目前也没什么人能吃上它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各位观众老爷们有什么看法，欢迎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